冷，大黑个神经病，这开个制冷空调，盖着被子，叫他，叫他起床，叫他，马上叫他，对，使劲叫，使劲叫，马上，我睡觉呢，你别捣乱啊，我睡觉呢，你给我滚。马上你再跳的时候你小心着点，别把你自己摘下去了啊，别把你自己摘下去了，马桶马桶你小心着点、啊、我睡觉咋就这么难呢，滚跳你不是给人家找媳妇儿的吗，找啥媳妇儿，说着玩呢，咱家这么多狗来找媳妇儿，不找说着玩，那能是玩啊，马桶摇跳对了，你答应过别人的话，你都得遵守诺言，你知道吧？停停，我真扛不住了，马总，你起来叫他，你踹死我了！马总，叫他，叫他，他说给你娶媳妇嘞，言而无信。对，叫他，他言而无信，马总。行，马总，人家的狗，主人睡觉都是守在旁边，温柔的跟啥似的。你呢？你呢？你这三羊跳能把我踹死啊？马总，哎呀，我管不管？你这我嚣张，我揍你啊！别以为我不敢打你了。我操！你给我滚！我查三个数，你赶紧给我滚！一、二、三！你把我说话当放屁了、啊？你把我说话当放屁啊，马桶！我换个方向睡行不行？我惹不起你，我还躲不起吗？这个地儿让给你啊！我躺那边睡行不行？滚犊子！啊！妈的，你踹死我得了！你滚！是不是给你脸了？跑！不动！跑不动！跑！马上！马上！好，走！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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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跑！跑！跑！你给我们找个媳妇儿不就完事了吗？我给你算过八字了，你这一辈子有光棍的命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光棍，我光棍，我光棍，行不行？你光棍，我算啥？冷我不发吗？你真当我是冰雹吗？我还咬嘞！急眼了，马桶急眼了，马桶。马桶急眼了，马桶。我还急了，你打扰我睡觉，你打扰我睡觉，你还急。你是不是有病？娘，滚！别跑！马桶，你要是我，你给我滚滚！你要再打扰我睡觉，我跟你说，我直接把你给绝育了，别说找媳妇了，直接把你给散！信求货，滚！